别给我抢了！对面是他也配让我们下包啊？不杀人啊，让我躺吧。乖乖躺好，爆点儿，积极一点，让你输不了，哥们儿。能做到吗？让步一个，哥们儿，打他！漂亮，你看这不杀人了吗？对面是牛马。对面已经完全进入到我们的节奏。下俩你话怎么那么多？中路一个，中路斜香，好漂亮！掉，对面已经完全进入到我们的节奏了，对面4分准备投了。还有一柱，还有一个，一柱最后一个。没事儿，我架他，回不来了。来了，来哪儿了？我没看到啊，我不是故意卖你的。你是有意的。不许你这么说。干得不错。被我的魅力闪瞎。人家说有机。都掉，对面都是小牛马。哎，现在都是小牛马，都掉。观察52。看对面说了，对面说人了，你完蛋了，你们开挂玩游戏是吧？啊！滚！注意避雷。狙楼。让你演演，甩开！人家打猎了都。小鸡蛋子，让你演。好歹人家对面也是荣耀，你得给点面子啊，搞他1分啊，让人家。他家对门线。来，观察来，你来一个试试，今天小腿儿直断。小远。直接怒锁我这小 USP， 陆式机关枪。这段位随便打，真的随便打。那不对面刚才队友跑对面去了。他让你演一演，实际上说的是你。说的是你是吧？主播分辨率是1024×768，兄弟4:3的分辨率 ，understand？ 有能？没大小。一小一个。60，你瞅哪儿了，大哥？大坑吗？